年货盲盒开箱记录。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浙江文旅的朋友们送来的年货礼盒。哇，里面是吃的吧？应该。看着。耶，念一下嘛。亲爱的陈琳，这一年感谢您用一颗小石子有点不好意思，不念了，我回去偷偷看。枪肉松吗？红糖。分了，那我拿走了。哎呦，好客气。等一下，我看到有一个，这个是什么画吗？画吗？哦，这是哪个地方的？是不是那个发绣啊？发绣。温州。这也是一幅画，那个撕吧，直接撕吧。哦，双面的。这是茶叶吗？这个好看。哦，日本的茶。是江山的特产。这感觉像个饺子。这个可以直接现吃的。真的吗？我们打开吧。眉毛酥，是酥的眉毛都会掉下来。你先来。他要给我先，你干什么抢？谁的眉毛那么粗？香吗？眉毛先掉了没有？眉毛先掉了，外面有个眉毛呢。糟鸡，哎呀，我们嵊州，对，这是我们嵊州的嵊州特产，嵊州必须给它放大嵊州。要不要打个 call？糟鸡很好，嵊州糟鸡喜不喜欢？喜欢。我小时候去花场买的。香好香，里面有2条，可以送你去。拿出来闻。我升华了，这是我吃的最多的面，也是嵊州炸面吗？我小学天天早上都吃这个炸面，每天吃。柚子，喜欢。你们送的我都喜欢，是这样子的。天哪，我看到了，这里还有一封信哎。民宿。他是邀请我们去吗？修养一下，劳逸结合。谢谢。千层糕，你还要尝吗？OK， 这应该可以的。看可以的，这个可以的，好吃的。好看，适合谁呢？好，最后一样东西了。你看这是什么？手工品，对，工艺品，对，是吃的还是用的？用的，那个叫什么？那个印章，这不远了吗？就不像了。筷子啦。哇，这个很棒，非常好了，这是我最后一样礼物啦。都是我们浙江省的非遗产品。非常感谢，谢谢大家。